最近消耗的人奴有点多，得让戚家明抓紧送新的人物过来。魏师弟何必明知故问？城里那些作威作福的乡曲教教授，一夜间全死在城外这件事，我还是有所耳闻的。盟主，是吗？师盟去投靠吴家堡了。什么？以子之死，攻子之盾，可惜前辈技差一筹。快跟为何走？走啊！就来不及了！你这个畜生！